是说现在到底有多少选手是自费的啊？我们今天想要做一个东西，你们知道吗？我还想做一个什么啊？欠薪替儿表，欠薪替儿表是不是有点靠背啊？你们想要聊的是这个吧，对不对 ？WP 这个嘛，对不对？我原本是有想要找 WP 的选手来聊一下，但是我担心啦，最后他们拿不到钱，包括他们现在还不确定会不会打季后赛嘛。那如果有的话，他们有可能还有赛程要打，所以我就想说，可能等他们真的比完赛之后再说，不急着现在请他们上来聊。不过我们可以自己聊，万一他们没有季后赛打啊？对对对。有些人会讲，给大家看一个东西，就是现在目前 PCS 的例行赛已经全部打完了嘛，日本跟大洋洲的例行赛也都打完了，所以现在季后赛的赛程已经排好了。有些人问说，如果 WP 弃赛的话，会不会递补地狱猪？我只能跟你说，应该是不会。照理来讲，不会。WP 打的对手是谁 ？WP 打 DFN， 其实大概率也是下班啦，因为 DFN 再怎么样也是日本第二。所以以 WP 目前的现况呢，看起来是很难赢。那 WP 其实内部的一些问题，就确实是蛮大的。这件事情我自己还蛮多想讲的，我们可以先一起来看完这篇文嘛。就是有人看到小 V 在 DC 群讲了一些事情之后发上来，这个是小 V 嘛？他说干鸡掰，我们好像有机会打不了季后赛的靠北，我们老板没给房租，我们要被房东赶走了。笑死，季后赛直接弃赛。简单来说就是 WP 老板没缴房租，导致队伍可能要被赶出去，甚至有可能打不了季后赛。他说菲律宾淹水，然后房东现在要告他们。有关这件事情啊，小 V 这边不是说房东要告我们吗？这边讲的我们应该是指租那个房子的负责人嘛，对不对？就是谁去跟房东租这个房子。那据我了解啦， WP 是没有经理这个东西的，就在台湾啦，他们就是五个选手加一个教练，那个教练应该是外国人的关系，所以主要的事务呢都是让茶酒，也就是他们的辅助处理，所以这个租的人应该是茶酒，所以如果真的要被告的话，应该是茶酒会被告。小 V 说不知道，这个房租3万说实话有点解，那个付出去可能拿不回来。对啊，因为如果继续租下去，他也不知道老板会不会给钱嘛。茶酒已经出很多了，瓦斯费、网路费啥的都他在处理啊。这个我可以作证，我记得啊，夏季赛 WP 的所有事情都是茶酒在处理，他基本上就等同于队经理啦。加上房东这礼拜每天都打给他，问他房租要缴了没。现在小 V 出多少了？2万多，自费打比赛。啊，薪水收到多少了？薪水是啥？疑似没拿到薪水。我觉得这件事情是这样子啊，各位，不可否认，对吧？不可否认，茶酒的比赛确实是打得不好，但是呢，场外的因素是真的很搞，他可能根本就没办法好好认真练习。不要说认真练习，他没有办法全心的练习，基本上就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毕竟他还兼队伍的领队嘛，对吧？照他做的事情的话，就是领队或者经理这样的概念嘛。茶酒是真的他妈很屌，茶酒是真的很屌。我第一次看到有人辅助可以辅助到场外去的，还是说其实他不是茶酒，他是茶霸、啊？原来小 V 他们是四个人带一个老板在打 PCS 的王思聪，好猛哦，实职老板茶酒，哇，还要垫钱呢。茶酒几岁？应该跟我差不多大。对啊，反正很辛苦啦。可是其实就今天 WP 发生这个欠薪的事情，老实说我还是要讲一句比较逆风的话啦，大家可能不爱听，但是有偏逆风的话，就是 WP 欠薪的事情不是一天两天了。如果大家有在听我讲，我大概今年初还是去年的时候，我就已经讲过 WP 会欠薪了，然后选手也知道这件事情，我记得我有跟某一个讨论过啦，反正他们是知道这件事情，但是觉得说应该不会再搞，但最后还是被搞了嘛，对吧？所以我只能说欠薪这个东西啦，当然他们是受害者，对吧？他们是受害者，他们是被欠薪的受害者，但是他们去的应该都已经做好了这个有可能会出事的准备。我不会说是活该，我只能说他们应该是已经要做好这个准备，对吧？就是你知道有可能会发生这件事情，你还是做了，所以你可能就要承担未来的风险嘛。其实当时小 V 要回去职业之前，我有自己跟他聊过几次，空月我也有聊过。基本上呢，他们两个的想法是这样子，觉得 WP 这次组的阵容真的是不错啊，不是说今年夏季的阵容是确实好嘛？如果打好一点，前四是有机会的吧？就起码前段班是有机会挤进去的，不要说零啦、一定是比春季好很多了，而且也是相对有竞争力的阵容了，所以他们才会想要回归打职业嘛。可是就遇到这种鸟事啊。我觉得 WP 季后赛应该很快就会下班了，因为这种情况
心态真的太高。我记得昨天统神是不是也说 WP 有欠那个努力钱啊，就是他们现在第一组的中路不是努力吗？统神刚刚在实况说努力跟成九春丽莎在 WP 的薪水也没有拿到啊，我只能说最后受伤的还是选手啊，战队方万恶的根源嘛，没钱还要搞战队拖搭下水，然后 Riot 审核队伍他妈又不用心审核。对这件事情我要再跟大家讲一下，当然 PCS 方有 PCS 方监督上的责任，但我可以帮忙说一句话的点就是在于说，审核队伍能不能打这个资格呢，是落在 Riot 身上， PCS 只是把资料递过去给 Riot 审，以我的了解是这样子，所以 PCS 也是一个蛮尴尬的点。当然我觉得 PCS 这件事情也不会没有责任、哦、对吧，不会没有责任，毕竟是联赛方，但是 Riot 之前的那些种种的不作为才会导致 PCS 的战队都这样烂烂的还可以继续打。是说现在到底有多少选手是自费的啊？我们今天想要做一个东西你们知道吗？我还想做一个什么啊，欠薪 tier 表。欠薪 tier 表是不是有点靠背啊？ Excel 能搞吗？可以是可以的。等一下，自费选手总共有多少人啊各位？统神是一个嘛，然后 WP 选手嘛，对不对？ WP 选手。OK 啊，算了，不管这么多，我们一个一个开始啊。第一个 S 的应该就是老板等级的 Gatong 自费组建地狱猪，然后又下去打那么多场，肯定是 S 级最高手啊。你说这种自费只打一场的哦，那确实也是高手啦，但是论第一人呢，我觉得应该阿航应该很难不是第一。接下来就是老板，但是他上的场数没那么多，我觉得王思聪还是排在第二个啦，毕竟王思聪呢他屌的点就在于他们队那一年拿了世界冠军。那、啊、再来可能培生吧，培生应该比马吉大哥排名靠前一点，然后再来最后是那个马吉大哥。评分标准给一下，评分标准给一下。对，拍谁？还有一个 Sofin 他们战队啊，春季赛的时候，因为越南战队不是八队里面都有人打假赛吗？反正最后重组过后打季后赛嘛，搞着搞着他又回去当选手。对 ，Sofin 应该也是这个 S 级的啊。对，如果真的要讲的话，春季赛的 God 绝绝算不算？其实春季赛虽然是叫做地狱猪，可是实际上呢，整个队伍的钱啊，我听说是都 God 绝绝在付的啦，所以 God 绝绝应该也可以在这一层里面。那、啊、再来东山最后是被欠多少？20几万是不是？好啊，破10万的绝对是有资格顶在这个最前缘啊。Fofo 第一年在 BLG 没薪水，祸从口出 ，Fofo 争议遭罚6个月薪资 ，BLG 中路选手 Fofo 遭一度分手的女友爆料。疑似引起八卦。昨天深夜 BLG 宣布爆料属实，所以决定扣 Fofo 6个月薪资，并要求 Fofo 亲笔写约350字的检讨书公开致歉。哦，这个我有印象，这是什么时候的事情啊？2022年，这样子 Fofo 应该也是10万等级的，各位 Fofo 这个也可以进入我们这个自费选手。对岸这么无聊的吗？没有，他女友是台湾人，是台湾人爆料的。等一下，敏智欠多少？各位，决定公告，针对近期决定选手录音事件，经公司调查后，对选手进行以下惩处：决定中路选手吕博伟、敏智，经公司裁决，在合约内容的基础上，将支付签约至今的成本总金额作为惩罚性违约，以示警惕。哈，这样到底多少啊？这个也不少对吧？我感觉这个也超过10万了呢。名字这个应该也是超过10万啊，对，还有 Ater 人啊，之前 IMP 的 AD， 这几个人都是付特别多钱的。感觉10万是不是有点偏少啊，各位？那10万以上这个 range 有点大乐言是发生什么事？中国选手实况趴熊遭罚钱，还被扣薪2个月。乐言的实况言行对道德产生负面影响，罚款他50000人民币，并禁赛2个波，其所属战队也连带罚款20000。哈，乐言做了什么啊？谢谢 OneP 什么师长先送的热气球，谢谢。他在干嘛啊？所以乐言在干嘛？原来是有人说罚钱跟自费不太一样意思吗？对啊，不一样啊，但是就是都是调侃自费啊。格局是做什么事？等一下，我们先往下填啊。5万以上，刚喝茶酒垫了多少钱？茶酒已经出很多了，网路费、瓦斯费啥的都他在处理啊。然后小 V 垫了2万多。OK， 茶酒现在这个位置啊，空月说他也小垫。哎呦，怎么大家都被欠薪啊？
努力成久被欠薪，如果春季赛都没拿到，大概率应该也在这里了。好啦，反正这个就是一个 joke 啦，就是一个统整一下目前到底有谁是没有领到薪水的情况下打职业的时候嘛，对吧？比较知名的案例就这几个，